原定今日上午实施国庆展演全兵力预教，其中国旗吊挂机队在早上6点55分起飞的时候，因一架 CH 次拐直升机前旋翼区异音，飞行员立即回报空中管制组，旋即依计划要求依该小组的飞机任务取消返场落地，并考量飞航安全，决心改采班兵力实施。OK， 所以是返回松山机场，对不对？对，返回松山机场落地。OK， 好，那所以到时候国庆当天也是47架次2架国旗机。对，我们那个任务都是2架国旗机，不会变。对，不会变。那当天一定是2架国旗飞机会这个经过这个点影台，这个不会变。OK， 好。